要拍我妻子，我要拍我妻子。在寻找安乐的过程中，家人除了报警，还在脸书上当面寻人启事，甚至悬赏5万元，相当于新台币150多万元。他的大呼声。想要落荒搜救，但10多天迟迟没有好消息。直到24号，搜救人员从直升机上俯瞰，发现在双子瀑布之间的深沟中，一名女子正挥手助救。俺打回去身上猪，快把它炒起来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